农客家庄历史悠久的老店铺，步履蹒跚的创始人已经高龄101岁。谢景来阿公是制作蓝山国宝级的人物，动手熨烫蓝山依旧熟稔。第二代接下的可不只是父亲16岁开始学裁缝的工具，还有美浓制作传统蓝山唯一的老字号。转眼间80年风华。我们美浓重点是在于说，因为是三面环山，然后呢，跟经济上、政治上来，严格来讲整个好像是隔绝一样。历史屏障让美浓客家文化的精髓得以保留。烟叶兴盛的年代，这里做出的蓝山数量可观。这个是一般的绣花石，这个是翘起来的哈。一般的客家妇女，你看到她穿这个站有大概有6-7成左右以上，都会打拳头，会功夫的。会功夫。对。动荡时代，客家妇女也得捍卫家园。蓝山是另一个重要的生活缩影。黑白相片中喜宴的场景，女子的穿着只有一个样式，反映客家人的朴素精神。她一件衣服里面，它成为裁剪为5片，前后左右4片，里面1片，内里1片不叫做是时差。即使是家财万贯的贵妇，顶多也只能在金扣上镶金。寻常人家3代人穿一件蓝衫的不少，破旧一补再补更是常态。蓝衫其实反映是客家族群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民族性，不要过度浪费，要节俭，对不对？唔好太豪送，就不要太浪费，不要过度浪费，因为节俭是美德。勤俭就会弥的。时代的洪流中，蓝山并未消失。曾经获得新传奖肯定的谢景来老师傅，微笑看着，从他手中保留住客家文化精髓。唔好太豪送，上欠系美德；唔好太豪送，上欠系美德。